还有闻，还有一个提升的这感，就是通过你的感觉，通过收集到的气场信息，通过你的这个听到的声音，通过你闻到的气息，来感受即将发生的事儿。其实我要说起来特别简单。有一天，秦皇岛，我们在那吃饭，2楼一共3桌，3个桌子，其中有一桌比我们大的桌子，我们4、5个人在这吃饭。其实那桌人桌子挺大，人也不多，也是4、5个人吧。聊，我说快吃，我说张总这快别说话了，快吃，快吃，别说话，快吃，吃完快走。结果我们刚到了楼口那儿，那边桌子就掀了桌子，打起来了。如果我们走得晚，最起码公安局调查得问问你吧。结果我们下楼了，不受影响。其实这个就是我们观察到的气场和感知，明白这意思吗？如果我们再当下，我们到楼口了，跟我没关系，我们走着打起来的，明白这意思吗？所以其实我们学会这个东西，能够远离好多灾难性，能远离好多。可惜的是咱们不懂，所以感知气场也是文的一类，好了，这是有关这个文的学问。下边是什么呢？问，望闻问切的问。问是什么呢？沟通。问是沟通。我们一定要这里边我们教孩子什么呢？你想不想让其他的同学跟你说他的真心话呢？好，如果想的话，我教你。问话有技巧，怎么去问？都问什么？哎，这个呀，也是简单一带。人的心智开得超过10岁，要不心智不开，也有早的，但大部分是不是的。如果我们给他讲技巧的时候，他根本不行。我们只是简单做个演示，演示什么呢？你肚子疼吗？对吧？你吃了几碗饭呢？你吃完饭以后怎么样啊？问大小便呢？问睡眠，明白这意思吧？现在我们去什么呢？去简单的设置，让他知道通过问是中医判断疾病的一个必要手段就行了，让他知道就行了。我们怎么去？你们发挥你们的智慧，怎么去做？再去说，好吧？就是问什么大小便呐，问睡眠呐，等等，这是我们沟通。好了，还有一个是什么呢？是切脉。切脉。我们现在不计较，不去和孩子们讲如何去号脉这件事儿，我们只是告诉他，号脉是一种很神奇的行为，那么让他们知道有号脉这个行为了，然后再让他知道脉是怎么判断的呢？首先要给同学们画上什么呢？脉的分布是怎么分布的？就是咱们说的3脉9候。然后我们给每一个小同学手上边，如果咱们后勤允许的话，讲究的话，做个小贴纸，这叫寸关尺。然后每个孩子贴上去，明白这意思吗？贴在手腕上面，然后就贴在这儿，然后在这儿是这什么呢？如果不贴也可以，不贴怎么办呢？找块橡皮，用橡皮抠这么一个小章，能理解我的意思吧？用橡皮抠个寸关尺的章，这是个橡皮，抠一下，抠完以后带点东西给它刻在手上。这个时候你知道，刚才咱不是正式的课，如果正式的课讲五行的时候，不是写在本上，写在手上。木火土金水，如果给他手上刻一下，孩子们不敢说半辈儿1辈儿忘不了，至少很长时间忘不了。明白这意思吧？要给孩子们输入一个概念：手上有脉，脉上有尺，叫寸关尺。然后寸关尺代表什么？心肝肾肺脾肾，这叫3脉。这是脉的分布，分3脉9候。这个时候让孩子们首先要把这个脉辨出来，要判断这个脉。
第二个，我们讲让孩子们感知脉的跳动的力度、速度和均匀程度，就是否均匀。力度、速度、均匀度，这个可以实验。我们上午讲完课，下午就两两一对就号脉，好吧？张同学坐在这儿，然后当医生，然后呢，请挨个患者们挨个的过来，挺得好。号完脉以后，请他阐述你摸到的力度、速度和均匀度，好吧，各位，让他感受到。就这么说吧，在幼小的心灵里边，让他产生一种号脉的感觉，对号脉产生一种神秘感和向往。所以，总之，我们上述的这几节课的中心思想是什么？中心思想是让孩子们知道有望、闻、问、切4种手段是能够判断出疾病来的。就这个，所以我们的任务，教学任务并不重，不是让孩子们学会什么，而是让孩子们知道有这么门学问。关于怎么让他喜欢，怎么让他知道，怎么去推荐，那我们仁者见仁，智者见智，大家把它变成自己的语言，变成自己的这个表达方式。其实上午讲，下午就演练，好吧？还有中药，上午讲药，下午就开始做。我在想什么呢？我怕惹麻烦。如果我们不怕惹麻烦，我们完全可以准备点材料，让这孩子给自个儿的父母做点小药丸吃，知道吧？做点小药丸吃，让他亲手做，因为药丸不难做，好看耐看的，咱们来制作多蜜丸，让孩子们，比如说让孩子们完成最后一项，我们开始练蜜，安神的蜜丸这是可以的，对吧？我们亲自把药制作这个药的时候，我们可以现场做，把药称足了，称足以后，药这叫整料药，一料一料的称足料，然后给它清洗，必须得清洗，因为入口的东西，清洗完了晒干，咱们呢把晒干这个环节省略，干嘛呢？烘干，干了以后得下沫，咱们买了2台小沫，这个沫呢试了吗？得试试，然后让孩子们都磨，一遍不成2遍，因为用小石磨把它磨了，磨完以后把这面收集起来，然后作为一种原料。另外，找蜂蜜，但是最好买点什么呢？买真蜜，因为那个假蜜啊，假蜜炼不成膏，假蜜是糖稀，里面是掺的糖，你怎么炼，它都成不了这什么。所以真蜜最后真蜜这么说，一囊是硬的，里面的假蜜凉了不是硬的，搓不出丸儿。所以我们呢，买1瓶2瓶的真蜜，买完以后搁在锅里炼。炼蜜的时候，让大家看看炼到什么程度，炼完到什么程度、什么火候，往里下料面。下完以后，这些个动作指导老师做。做完以后呢，就是热乎，就把它分成团儿，一团一团的，然后搓成长条，就跟做饺子那个皮儿似的，把面和成以后，搓成长条，搓完条以后再剁成小粒儿，然后让孩子们搓。你这就是搓丸儿。现在全不是机器，有搓丸的机器，咱们因为什么呢？我们量小，这个搓完以后吃了能安神，所以呢，我们的想法是让孩子在这个动手的基础上，这么说吧，所有的就是上午上课，下午就演练，好吧？晚上做游戏，每天晚上安排一个游戏，但这些游戏不是和礼仪相关的，就是和五行相关的。就是和草药有关的，好吧？早晨引导就是读经、诵读经典、做八段锦，然后吃早饭、上课。上午讲原理，下午就演练，晚上做活动，到点就熄灯，就这么个过程，好吧？以上咱们讲的是我们有关中医这一章节的，明天我们讲中药，这个讲药的时候呢，
咱们买那个小瓶子吗？我鼓励大家，因为那个也很简单，所以呢，买点材料不是原来这个陈列那就放哪去了，那也行，你们洗一洗带上，在现场买药做药的时候，在周边摆上点药，现场有仪式感，让大家知道这是药，就让大家让孩子们知道药是什么呀，就是很直观，因为孩子们理性差，感性强，越直观越好，越直观越好。我们这个药呢，都是辨认药、采集药和制作药，就这么三个。还有一个统一课，我们明天讲，好吧？今天是第2天是吧？第2天，这速度可以吗？哎，刚才付红老师，你讲的太慢了，我们讲不完。这样咱们呢，这么着，大家今天回去把上述的消化一下，变成你的语言。